Currently shopping at Sheng Siong。我们到喽，这里就是Sheng Siong加兰巴哈。然后这个地方以前是 Civil Defense Academy 旧的 CDA。那些70、80年代的，听说都会蛮熟这个地方的吧。寒夜渐渐在消散，黎明曙光正灿烂，阳光带走旧梦幻，岁月催老年，世界从不为谁慢。年轻的你我，当年的梦想，在冷漠城市里渐渐被遗忘。曾经渴望展翅高飞的愿望，如今只剩叹息无力在飞翔。为他拼命向前冲，回首年轻的影子，世界不再相同。拿出来喽，该青的青，该 orange 的 orange。其实重要的是你不要把那个菜煮得太熟太烂，因为它会把那个vitamin 还有那些营养给煮掉了。那个鱼皮一旦熟了之后，它就不会粘锅了。
现在在做摆盘哦。下一个鸡肉，还有 Hello 我的鱼肉嘞。拍拍照别走 ，others 挥挥手，今天到这边，将自己嫣然红，还腼腆，小声将贝壳散落在岸边，拍拍照片，走的故事讲不完。